iPhone 的线破旧，别开。是讲来挂开看卖底生做安怎？即摆即条插咧，有时拢冲袂入去，试看卖。即看你的，用纸雕刀。我还以为你用那个像笔的刀子。纸雕刀啊。就是那只。小心不要切到手。就来呢。2-3下就把它切到那个。即摆即寡袂来啊。新的就来。要小心。那我把我关小声咯。毋免啦。你着闭开啊。喂，啪一声。看咧就无安怎咧。
看袂出来对有歹咩？生做安尼尔。整体啊包条的，品质真正赞。干嘛？我需要那个夹子。胶线做到安尼。
这算不简单。佮宝宝一顶梯啊，什物金属毋知，绝缘呢。好，吃到遮就好。